小小背包客意气风发，准备远征。全台湾唯一向观众朋友来推荐国人自制优质儿少节目的5星奖，已经完成109年度的影片评选，将在1月9号进行第20届的5星奖颁奖典礼。这项优质儿少节目的5星奖评选，由财团法人台湾媒体观察教育基金会担任幕后推手，20年来从不停歇，鼓励国人自制优质的儿少节目。去年获得媒观星等推荐的多项节目，不但入围今年第55届金钟奖，其中获5星推荐的《卡古当时光机》，传承原住民族文化资产的儿少节目，更一举敲响金钟，拿下儿童少年节目主持人奖。得奖的是不亚成语法公有钟家俊卡古代时光机。我们回顾这些年来后，每一次我们举办的这个5星奖里头，原住民电视台的节目或者跟原民题材相关的儿少节目，进入我们5星奖4星半的比例都非常非常的高，而且优质。像今年获得5星推荐几个节目，都已经在金钟奖都已经得奖入围跟得奖，所以显现这方面第一个节目内容的品质已经达到一定的水准。另外当然就是底所蕴含的跟原民相关的内涵跟意义，我觉得对于这一个族群的乐听众，尤其是青少年儿童朋友来说，是非常具有意义跟影响的一些内涵那当然我另一方面也希望说，这个节目制作出来不只是给原民的乐听众看，其实它应该是属于整个台湾所有乐听众都应该可以去观看跟拥有的一个环境媒体资源。所以透过这些节目的呈现，然后我们5星奖的鼓励，其实目的是希望更多人能够去观看，去发掘这样节目可以带给我们的优良环境里头的成长的要素。多年来积极催生儿少节目，另一方面，媒观却也担忧国内的媒体环境常受限于人力和经费，会影响制作儿少节目的意愿。因此，也特别呼吁媒体业者能重视儿少节目的领域，为儿少族群制作更多的优质节目。所谓的5星奖就是优质儿少节目的这个奖励的一个活动，已经办了20年的。我们的目的当然就是希望能够鼓励台湾的媒体界多多制作优质的，然后有影响力的儿少节目，提供我们儿少成长更好的一个媒体环境跟机会。但是另一方面，我们也了解到，目前台湾的媒体环境并不是非常的理想，所以相对来讲，在儿少节目这个领域，无论是制作的资源、经费、人力的投注上，可能都对媒体来讲是有它困难的地方。所以我们也希望能够借着这样一个奖励的方式鼓励媒体的儿少节目的从业人员，特别是媒体的老板、主持事者，能够更加努力重视儿少节目这一个领域。为鼓励优质儿少节目的产出，中嘉数位股份有限公司也积极参与并赞助经费，支持媒观举办优质儿少节目的5星奖活动，希望善尽企业社会责任，也为儿少的媒体环境尽一份心力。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